很多人说就中华台北能比赛就好了啊，为什么要去改台湾呢？其实中华台北啊，我还要一再再说一次的啊，就是在国际奥委会的206个会员国里面，我们是唯一的不能使用我们的民歌旗的，我们竟然就是这样的被打压。嗯，那我觉得我们要回归到我们这个整个问题的本质是什么？嗯，是谁打压我们呢？嗯，你一开始当时为什么会有中华台北的出现？对，我们这个基本的问题了，问题的本质是哪里？是，就是中国大陆嘛。嗯，对呀。嗯，所以其实我们在谈这件事情啊，本身无论是东亚青也好，那或者是说哇，他说是因为我们这个2020冬奥的这个公投的事情啊，惹火的他们，他们才来做这样的一个打压，对不对啊？那我觉得说，先有人就问我说，哎，那个季姐，啊，现在很多矛头在针对着我，嗯，可是我个人觉得哈，真正要针对的矛头是谁？是中国大陆，当然的，对，是他们，而不是我。针对我的话，我只是一个个人而已。但是我觉得说，在我这样的年纪哈，我还有这个机会啊，那我还有体能，能够为台湾这块我们大家所共同爱的这块土地呢，还能够做一些事情。我觉得这是很值得。人家日本人都在帮我们发起的，然后我们怎么可以无动于衷呢？我们怎么可以坐而不视呢？我觉得这是很不应该的。所以呢，我就很愿意接受邀请，去做这个公投案的一个领衔人。那我个人觉得，就是说我这样的一个选择，其实我觉得是我很对得起我自己的良心。尤其是在台湾这块土地的一个公民的一个良心。中国啊，这一次的说法是民进党纵容，你有跟民进党接触吗？我没有啊，就是我很少跟任何党接触，对，非常少。对，我没有跟民进党接触。民进党有没有资金的澳元？没有啊。我跟你讲，我们所有的这个行动小组的这个资金的来源，对，都是我们自己要去找的，要去募捐的。对，包括我自己，我都捐钱出去。对啊，那像我们自己办公室的后援会，也都是我们办公室我们自己出的钱。是，对，我们没有一个是从任何的党派过来的，没有。那你有没有去找过小英总统，说小英总统，我想做这个哦，你来帮忙，有没有？从来没有过，也没有跟他，没有跟他提过。没有，没有。是，因为我以前出国比赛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很常被问起说。尤其是外国人，他们会说：“哎，你们不是叫台湾吗？为什么上面写着 Chinese Taipei？ 然后为什么你们的旗子是长得是像这样子的会旗？”那其实以前的我是回答不出来的，因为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那时候是多大？大概是国中的时候。对，然后。所以为什么我刚刚那个校长说要教小学就要教？对，然后我就其实也是没有人教我啦，我一直不知道到底是为什么，然后就一直在训练，也没有真的去探讨。后来就是越长越大，然后我发就是了解到中华台北、中华民国跟台湾这些名字背后其实是代表着某些意义，我才知道说哦，原来我们之前出国比赛的名字中华台北不是我们自己想要的，是别人强压给我们的。对，对，我其实是觉得说，身为选手，其实大家出国比赛的时候，一开始都会先看到台湾的字样。后来被抗议之后，我们就会又看到 Chinese Taipei。那其实一开始我们的心情都是很开心的，像说我们这次终于叫台湾。那我想说，那么多的选手，这么多人，其实我们都心里是支持被叫台湾的。那我其实只是很想要呼吁说，如果我们真的希望被叫台湾的话，我们必须要勇敢自己的讲出来，是，不然不会有人自己去叫你台湾。那你希望被叫台湾吗？希望。那你为什么不希望别人叫你中华民国？我从小别人都是跟我讲说你是台湾人，然后我们在台湾怎么样怎么样，那我其实没有听过别人说你是中华民国人，所以我讲晚间10点敬请锁定，朕知道了。